好，家人们啊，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个工具呢，就是我们 AI 界的应用宝，就是相当于它里面一个工具集合了非常多的这种AI 工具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就是说它现在目前是完全免费的，就是说它这边是聚合了一个AI 的应用市场，里面有很多的 AI 工具，我们可以一键进行下载并且使用它。好，那么这个工具呢，它的页面就是这样的，就叫 AI Start 啊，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工具啊，而且是完全免费。我们只要是打开它，直接就可以在上面下载所有的这个 AI 工具。当然，如果你要是有一定的基础的话呢，可以自己把这个 GitHub 上面的一些工具聚合到这里面。这个具体它是怎么使用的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就是说我们要打开它的官网。好，我们打开它这官网，这个官网就是叫做什么简化 AI 项目管理平台，我们就可以直接进行一个下载啊。下载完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下载进行安装。但是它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下载安装之后吧，它这个工具要安装，它会设置一个文件夹，就是相当于我们这一个根目录。这个根目录的这个文件夹呢，我们要设置成一个什么？全英文的啊，最好是全英文的这么一个文件夹。这具体下载和安装呢，这个官网会发到咱们的视频说明栏里面啊。下载安装以后呢，我们就是可以进行一个这个 AI 工具的一个下载，就是这边有很多 AI 工具，包括这个很多，我们都可以进行下载。但是呢，我自己测试在这点上进行下载呢，速度会比较慢。这不是特别快，可能说根据我网络有问题啊，到时候大家可以试一下。但是下载的时候不要开任何代理这个是很关键的。包括这些所有的工具，我们都可以下载下来，完之后一键进行使用包括像这种 ComfyUI 还有这个 Stable Diffusion 包括这所有的这些工具我们都可以进行一个一键下载。那么它这个网站是这样的，就是说一个很简单，我们可以就进去看一下进去可以，假如说之后我们点个探索我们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我们这个教程教程还有这个使用说明手册。这个手册就是详细的介绍了这个工具如何使用怎么样用包括它的一些基础的这个应用安装等等这些功能这个这边都写的很详细包括它怎么样，我们通过其他的这个 GitHub 上面，一些项目怎么部署这里面都有介绍。但是呢，它是针对有一定这种脚本基础的朋友，他就是可以来用。像我这种什么都不懂的呢，就只能用它自带的这些功能自带的这些功能。那大家有兴趣可以下来研究一下那么我给大家先演示一下吧，因为我这边呢就是已经下载好了一个这个Chat 这个质朴 AI 和清华大学这个联合的一个对话模型我这边下载好了，我们可以在首页就可以看到。我们这边只要点击启动，可以看到它这边就直接跳转到我们这个对话框里面。现在我们可以在本地运行这个大语言模型比如说问你好就给他打招呼，它这边就会自动的给我们进行一个回复。当然它这个回复速度呢取决于我们个人电脑的配置。我这个电脑是非常垃圾的所以说它运行起来就非常的慢它跑不动现在大家电脑肯定很好，它一运行就可以用了，就很方便。如果我们怎么关闭这个项目，就直接在这个页面里面点击结束就可以关闭然后这边可以看到我们终端运行的一个情况这个是都没问题的。我们就点击结束，它就直接停止运行。像我们点击这个交流，这里面就是它是官网这边就有个交流嘛，它里面会有很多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应用使用方法，包括一些资源整合包。如果我们在本地下载的时候非常慢呢，它这里面就是有一些整合包的一些完整的下载地址，我们可以点进来看一下那它有个完整的整合包的下载地址是在放到这一个网盘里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相关的这些项目，你看这边有很多这种离线包，对不对？就是这些都是我们这个 AI 应用的一些离线包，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项目单独下载下来就通过网盘的形式来下载，它的速度会快很多就很快。但是当然也可以是用在市场里面下载，因为我测试在市场里面下载呢有点慢，
到时候大家也可以来试验一下，如果感觉比较慢的话，就用咱们网盘来进行下载。好，那这个网盘下载好之后，我们要怎么样运行的这个？网盘下载好之后，我们怎么运行它这个 AI 的这个程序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我这边就是把这个工具下载下来了，下载下来之后呢，我们要怎么？我们要解压，但是解压呢，就是说这个文件夹，可以大家看到这个 AI Star 文件夹是我对应程序的设置的根目录，就是在设置里面，你看我这边设置的根目录是这个 E 盘的AI Star 这个文件夹里面。那么我们就是需要把这个下载好的这个压缩包给它解压到我们这个这里面，这个 P Products。这个文件夹里面，就是这样解压我们就不动，就直接解压，就是这样解压到这个文件夹里就可以了。我们其他什么都不要动就是这样解压完了之后呢，选择到这个文件夹，就点击这个文件夹，完点击确定就可以了。我这边是已经解压好了，所以说给大家看一下，解压完就是这样的，就是这个文件夹里面这个名称什么都不要变都不要动，都不动。完了之后呢，我们回到这个。完之后呢，我们回到这个市场里面，完之后把这个对应下载这个压缩包完点击下载，下载之后呢，它就会显示到这里面。完之后我们直接点击启动就可以运行我们这个 AI 工具了，就相当于它是智能管理零配置体验开箱即用，只需点击启动器就可以无障碍下载各类热门的 AI 开源项目所有的开源项目我们都可以，就是说它是自己配置环境包括程序优化、一键安装等等工作，完就是说零基础就可以使用不用说自己再配置什么的，非常非常的麻烦就是这个项目呢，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对我们很友好的，包括还有我们也可以自己配置，包括一些其他的东西呢，我们假如说不太懂的，就可以在这个网站上面、官网上面，它有很多很多的教程，我们可以自己来看因为这个工具呢，我自己用下来感觉还是非常非常不错的因为很简单、智能化对我们很友好，而且它还有一些官方的群，如果有不懂的话可以加进去来咨询一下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吧，因为我这个电脑吧实在是太拉了，就是我这个电脑它运行这些 AI 程序一个都运行不了就配置太低没办法运行，所以说我也就不给大家详细的演示了，因为真的是运行不了，我这个就光这个对话程序我是聊天都聊不了因为我这个电脑实在是它运行不走运行不走，如果要好一点的电脑就可以没问题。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吧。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懂的话呢，可以评论区里面聊一下，或者直接加到这个项目的这个 QQ 群里面去咨询，因为群主也是非常牛逼的一个人也很厉害。那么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那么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好，拜拜。